大家好，我是小勇。今天正月十六了哈，跟着秀丽呢去这个朋友家里边那个凯梭子，就是这个不知道你们那边有没有这个习俗啊？我们这边这个小孩就是浇灌了，或者是说是这个赖皮了，或者是就是给他配上一把锁啊，就是到这个十多岁的时候，然后再给他开，就是有这种习俗啊。具体我也讲不太清楚。在家里边现在这就去出发啊，中午呢又得这个吃一桌好饭哈。上午好，当前有霾，没抹脸，再不抹个口红都中了。现在你拆不拉几了？哎呀，也是装不了了，王八性，那不化妆都不能出门了。我都。这个啥的，发表两句。不是，我上不了下车。你喝了太多，老苏都没喝。老苏没喝，老苏辣得很。我当司机呢。受不了十六的来的车型。我跟李老师叫了点奶奶。我奶奶这我遇到真不中，哎，奶奶。这个今儿大事儿，这个开锁的了啊。嗯。来吧，这个大家伙都百忙之中都来了。啊。都吃好喝好，来找李校长，来一块儿谈呗，啊，叨叨吧，啊，叨叨，哎呀，看这个老家这个菜系啊，咋回事吧？香肠、牛肉、羊肉，哦，这个是啥？要吃这个菜硬实的了啊，嗯。对，刚才先生一站，啊，不用站，不用站，这大伙儿四代的，四代的都是。哦，啊，这儿菜接不到了，你为什么呢？你为什么不中？反正他这个香肠跟咱自己灌的都是不一样，那加的其他东西了，吃的比他自己灌的香。香。嗯。羊肉牛肉没吃啊，要不？我。他这个人啊，这个。我吃的上牛肉，牛肉上牛肉，上牛肉。他那不都酱料吗？死了。
都没人去了，连一个村都没人去了。人要在二部就是小有。满足了，来了。我收拾。那啊，你得带个好多人，你这啊，你这酒倒的少，你这都啊，今天这个算开桌子了啊，让这个永远的高兴啊，喝俩酒吧，喝俩酒吧，到一块儿中吧，走啊。好，哎呀，这酒不恼。这边都开车了。来吃的香吗，苏老板？你得大柱子啊，八卦不看看，来行哈，这来了，马上开始，来，第二项是公务员，第二项干啥？看我第一个第二项，哈哈哈哈哈。看这个，对着你吧，哥哥，对着你这个鱼头就，大哥，走了，啊，不能对我，来到我这，我绝对不能摸他的，啊，你要对我，这鱼头，你看那方法，我是整不了，你干嘛？啊，鱼头，这个鱼头啊，不是干净牌的，涛哥，这就对着鱼头就，鱼头，对对，咱大哥谁？对大哥，鱼短的吧，这个不能长不长，啊，不行。大中，你干啥？你随意喝点吧。中，我随意喝点，跟大伙几个都是高兴事儿。好，是。吐暖一个中吗？我先意思一下。走，先意思一下，蘸酒啊。好，蘸酒。啊，喝这个，配你们蘸酒啊。对，芋头酒喝完了啊。别一块儿啊，招待不住了，没人招待啊。这是往年拿去年喝。好，谢谢啊。也不是我把他给你一起，你咋办？我说我压住，要我到晚做不是我了。不要拍！我亲爱的嫂嫂，来吧，你说咱这咋咋着？你们？哎呀！没钱。快！呀！Yeah, 不到了，宝贝儿。到。这个新媳妇儿先出来一趟呀！我也喝大口酒，这一个地方是皮蛋多少啥的，对，那几个喝水的可以，那端个吧，端一个中啊，喝水的可以啊。多吃点。就是要得开，那不是米，要得开，全吃。就喝多了，这个吃个这个半栏目。是，咱这个都吃好了啊，现在这个回去。